一群帮派分子聚集在堂口被监视器拍下，但时机点很敏感，就在馆长枪击案隔天，警方掌握情之后不敢大意，断定是小弟互相串供想保住老大，但终究逃不过法网。这个月8号中午，在女友住家逮人。 特警小组荷枪实弹逮到饱和会的地下会长，邵伯杰47岁的他，104年就当上会长，别看他个头小，但作风强悍，执行力强。即便107年卸任后，他还是饱和会的核心人物，几乎大小事都由他管。因此，第一波扫荡，干部小弟全被抓，邵伯杰担心被找上，收机关机，避避风头。但监警追查后，怀疑他与馆长枪击案脱离不了关系，但他全盘否认。 是他们个别的成员是否涉及特定的枪击案件，这个是有检察官指挥，我们还在深入了解当中。而邵伯杰带领的饱和会不止暴力讨债，逞凶斗狠，他知道红景天的诈欺案主嫌遭通缉不敢报案，他们到饭店强行带走，恐吓取财千万。就连去年内湖星云街的枪击案，也是他们枪手受委托朝建设公司股东开枪示威。106年的立院枪击，他也是幕后藏镜人。 这位新北刑大联合刑事局等专案小组大动作扫荡黑帮，虽然馆长案幕后藏镜人没人坦承，但随着知道黑帮核心，揪到真凶指日可待。记者阿贡杨曼武新闻在新北市报道。怕的出国联动用12月12起跟着中天走掰了虎二台，立刻订阅 YouTube 中天电视频道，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，玩转编辑，同步下载中天快点 TV App， 一键看中天更方便。订阅中天，守护台湾，刷一排加一。